起来感受一下。好舒服哎，好舒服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对啊，好舒服啊。有，看了吗？它的也像这个，有个包对，像颈椎变形这里，你看侧看更明显，是吧？侧看对，侧看更明显，变形了，对，是。整个都有点穴，点穴，对，这个没有风险。对。我给你拨一下穴啊，这个地方叫缺盆穴，对，放松，对，它会有点发麻，是吧？酸酸麻麻的，对。稍微有点增生，把头垂下来，垂头丧气，哎呀，好极了，放松。好。增生啊，亲爱的，颈椎增生有点麻烦。放松。再把胸椎调一下啊，然后十指扣紧，挺胸低头，低头，然后你的胳膊肘可以耷拉下来，哎，放松，手不要松开哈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不要松手啊，哎呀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，行，放下，对，好，哎呀，好，行，起来感受一下。好舒服哎，好舒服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对啊，好舒服啊。有。